首先我们说一下控水啊，很多宝子在画的时候，就是说纸上如果说你们出现就是说画出来，比如说看一下纸上啊笔控的比较干的时候，好，然后你去取出来的颜色画在纸上就会容易什么呢？就是很干。如果说你们画出来的这种边缘毛毛糙糙，然后中间颜色不均匀，然后笔很钝色啊，笔不顺滑，笔不顺滑，然后呢又就是很钝很涩啊，有这种干干的这种干涸的这种感觉，就是什么？笔上水少了啊，水少了。如果说水多了是什么情况呢？好，看一下，如果说水多了出来之后啊，你看一下，就会在中间形成一个这种积水效果。那积水，积水效果，水圈啊，水圈水痕。横，哎，是这么写的。好，这个就是什么呢？这个就是水多啦。水痕的话，水圈水痕要等它干了之后，你就能看到有积水这种情况啊。干了之后，你就会发现有这种圈圈，所以说你就知道这两种状态啊。你只要知道它的这个触感之后，你就知道在甲片上出现这种情况的时候是水多了还是水少了。如果说发现笔很干很涩，笔不顺滑不丝滑，那就说明什么？或者是画出来的颜色带这种颗粒感，或者边缘不清晰，颜色涂不匀啊，涂不出干净的色块，就说明这个笔上水太少啊。然后这种的话出现这种积水水圈干了之后，水圈很明显，然后画了之后留了一坨水在里面啊，留了一坨水在里面。然后这个就叫做水多了，笔上水多了。哪种是适合适中的水分呢？来，好，笔在杯子里面涮洗一下，然后呢，在纸巾上控一下水。好，纸巾上控一下水，然后试一下，哎，有水珠，但是呢，水珠颗粒不大，有水珠颗粒不大，一般的话纸巾上点一下就可以了。然后你再去啊取这边已经调湿了的颜色啊，已经调湿了的颜色，好，画在中间。这样子正常的去铺色，好，正常的去铺色。收笔的时候，你看收笔的时候不会有积水出现啊，收笔什么没有积水啊，颜色边缘啊干净，不毛糙，这个就是什么适中啊，这个就是适中的湿润度。适中的湿润度在纸上，然后呢，这种的话，一般就是你在洗完笔啊，或者是你刚调完色啊，刚稀释完颜色啊，或者你在换色的时候，刚洗完笔，然后在纸巾上快速的点一下，好，皮肤上测试，上皮肤测试，看一下有这种小颗粒的水珠啊，小颗粒的这种水珠，然后就可以去取色，好，就可以去取色，那画出来的颜色。就是一个比较适中的湿润度，就不会出现这上面两种情况。这个是纸上控水啊，现在讲的是纸上控水。然后呢，我们再说一下甲片上的控水。甲片上控水出现这两种情况的时候也是一样的啊，在甲片上出现这种干枯感，或者是这种积水效果，都是水少和水多的情况。甲片上怎么去保证？就是说能够达到这种适中效果呢？啊，控水肯定和纸上不一样，纸的话会渗透会吸水，但是呢，甲片它不会渗透不吸水，水的话只能够在表面留下一层淡淡的色粉，不会渗透到指甲里面去。那纸上的话水会渗透进去，所以说在纸上画的时候，我们笔上流的水是相对要多一点的，在甲片上画的时候，笔上的水啊相对纸上的时候是要少一点的。然后你同样的，比如说同样的我取完颜色啊。好，我同样的取完颜色放到调色盘上，哎，放上去。好，取完颜色之后是不是要重新洗笔呀？好，重新洗一下笔，涮洗一下，然后呢，拿出你的纸巾，拿出你的纸巾什么？点两下，正面点一下，翻转过来，好，再点一下，哎，然后上手啊，纸巾放在旁边，然后上皮肤，那这样子侧推。看一下侧推啊，如果说出现了这种水珠，出现刚刚我们在纸上适中浓度的时候出现这种水珠的情况，好，笔尖再次去稀释一下，那笔尖在纸巾上再点一下，好，然后再到皮肤上测试一下，就在皮肤上它是有湿润的这种水痕，冰凉的水痕的感觉，但是呢又不会出现这种大颗粒的水珠啊，不会出水珠，但是呢有水痕，能看到反光的不啊？有水痕无水珠的时候，这个时候你就可以正常的去取色，好，笔尖笔腹取色，那正常的去画，好。就不会出现，那就刚刚我说的那种太干或者是太湿的这种情况。如果说你的笔不小心控制的太干怎么办呢？啊，就在纸巾上啊，把笔擦得太干，或者是你一直画也不去湿笔，一直画，因为画的过程当中啊，你的笔也会干，水分也会挥发，那你不可能就是画完整朵花你都不去湿笔是不可能的。那可能我花心画完，哎，画到外面的时候，好，我在填叶子的时候笔就已经干了，只要出现钝色，颜色画不均匀啊，笔尖的毛散不开，那就说明笔太干了。好，这种时候呢，你继续去画。继续去取色画出来的颜色呢，你看就容易涂不均匀，或者是边缘有点毛糙啊，就里面容易涂不均匀或者边缘有点毛糙，这个的话都还好这个都还好。重新取一个干一点的，
那就是出现这种干笔的这种状态，就说明是这种是水少了。一般我们在做一些就是涂鸦的时候啊，有时候会刻意利用它这种出现的这种你看纹路特性啊，刻意利用它这种特性，然后用干笔去画这种状态的色块。那正常适中的时候我们不这么去用。然后呢，这种就是笔上太干的时候出现的状态，笔上太湿的时候呢，那就比如控一下水，也就比如说刚刚我们在纸上的那个啊，出现这种水珠啊，就刚刚在纸上适中浓度，刚刚在纸上的一个适中浓度是不是会有点小水珠？哎，用这个有小水珠的状态。我们在甲片上操作，好，你看画到后面啊，这里就会留下一个小水坑，有一圈小积水。好，然后等这一块干了，你再看，好像给它吹一下，快干快干。干了之后，它这里就会形成一个水圈圈，而且颜色特别的不均匀。这是水多了，水少了。出现这两种情况的时候怎么办呢？你赶紧的笔尖啊，赶紧水多了，笔尖在纸巾上擦一下，哎，擦一下，然后重新取一点颜色。好，重新取一点颜色，那你看，这不好了吗？那就这不就好了吗？想要浓一点的话，多取一点色粉，那这不就好了吗？就不会有积水了嘛，对不对？那水多了，纸巾上擦一下毛巾，重新取色。那水少了怎么办呢？那像这种，你看水少了，在甲面上刷起来干巴巴的，怎么办？笔尖啊，笔尖浸泡在水里面，稍微打湿一下，好啊，稍微打湿一下，然后呢啊，重新去取一下色，调整一下笔尖的色粉状态，要不然你笔尖可能取色的时候，笔尖的水颜色就被水稀释了。好，那你看压笔侧推，那。这不就好了吗？没有刷痕，也没有积水，对吧？想要颜色再浅一点，好，颜色再浅一点，那你就重新把笔上的颜色擦掉啊，重新控水。好，水有点多，出现水珠了，再擦一下。好，有水痕无水珠，看把笔毛捋直，然后重新取色，少取一点色粉，笔尖笔腹少取一点色粉。好，你看这个时候画出来颜色是不是色块就要浅一些了，就没有那么深了？这个就是控水。你上甲片发现颜色多了、颜色少了的时候，对吧？你赶紧给它擦了。赶紧给它擦了，重新画。接下来的话，我们在甲面上演示一下水多了啊和水少了彩绘当中啊，水多了水少了这两种情况该怎么及时的去处理。那正常的话，那正常的一个湿润度，我先把这块颜色调出来，好，先把这块颜色稀释，然后这个时候笔上水肯定是多了的，好，先把颜色涮洗，纸巾上控一下水，好，皮肤上感受一下笔的湿度啊，有水珠，笔尖再轻轻擦拭一下，好，有水痕无水珠了，然后这种情况的话，我们直接笔尖取稀释掉的颜色。如果说这个时候笔尖取稀释掉的颜色它是合适的，如果说你去取旁边干的这种颜色去做平涂大面积色块的话，那可能水就少了。好，我们先去画一个花瓣。好，那一个浅色的花瓣。然后如果说这个时候我不去，就是说我不去控水，或者是我稍微多等一下，等我的笔稍微干一下啊，或者是我把旁边干了的颜色啊这样子去进行稀释取色，因为这个时候笔上水是适中的，然后旁边的颜色是干的，干在调色盘上的，然后你直接这样子去稀释取用的话。好，然后你发现你画出来的颜色可能就会有一点干，有点干的话，就是说你的颜色在中间就可能容易就刷不匀啊，刷不匀，或者是这种毛毛糙糙的这种情况啊，毛毛糙糙这种情况，你想画深色一点的话，你应该怎么样呢？这个时候你应该要把你的笔尖在水杯子里面啊，我重新给你们聚个焦。好，笔尖在水杯子里面轻轻打湿了之后，那再重新去稀释颜色。好，你想画深一点的，稀释多一点哈。那对，你想画深一点的颜色的时候，你要重新马上去打湿一下你的毛尖儿。好，快速的去做一个平涂。好，笔尖拉个尖尖。那你看一下，这会比这边的刷痕少一点，而且的话收笔的时候笔不会这么毛啊，边缘就不会这么毛糙。那旁边那个怎么办呢？擦掉。好，擦掉。所以说，一旦发现你的笔有一点点干的时候，干嘛呢？及时的去打湿你的毛尖儿。好，打湿你的毛尖儿，重新把颜色化开取色。好，如果说发现水多了，可能刚刚摁进去的毛尖摁进去就摁太久了，吸的水有点多了。那你看这个颜色的浓稠度，你自己看你稀释的这个颜色的一个粘稠度，你就能够大概判断你笔上水多了还是水少了。重新控一下水。好，正常的一个湿润度。你要画浓一点的话，就多取一点色粉。对，画浓一点的花瓣就多取一点色粉。
快速的将里面的颜色填充上，动作快就不会有刷痕啊。如果说你要画浅一点的呢，浅一点的取的色粉就少一点。就不要像刚刚一样取色粉厚的地方、浓的地方，我们就取色粉薄的地方，对吧？笔尖笔腹，平涂技法，笔尖笔腹一定要吸满色才能够做平涂啊。好，对，快速的填充，回正毛尖儿，拉一个尖尖。好，如果说颜色笔上颜色水太多的时候呢，好，水太多的时候，来，我把笔尖打湿，正常的去取色。好，这个时候我不控水。水太多的时候就会出现哪种情况？有积水。好，你看画完之后，那笔尖把这个水带不走，就会形成一坨积水在这里，就会出现什么水圈，对吧？那这种的话怎么办呢？赶紧拿个纸巾，赶紧把纸巾上笔尖的水擦掉。然后呢，你看现在已经干了，那现在已经干了，这一块水圈印子就会比较重。这块水圈印子就比较重，因为动作慢了。那怎么办？擦掉。棉片加酒精或者清洁水，把这一半擦掉，对成一个这样子的折角，用尖尖，好擦掉，然后重新来，就笔上水比较多的时候，好，快速的去。好，快速的去填个花瓣，水多然后吸不走，这个时候赶紧纸巾控一下水，快速轻轻的用毛巾儿将颜色吸走，擦到纸巾上。好，轻轻的不要去毛巾儿不要去压着甲面啊，轻轻的用毛巾儿将多余的颜色吸走。好，再填一层。好，快速的将颜色，你看动作慢一点，正常的话笔是能够将颜色吸走的，过多的话它就吸不走了。所以说如果说水少了笔干，就去打湿笔尖；如果说水多了，就是出现积水这种情况的话，就干嘛呢？赶紧把笔尖上的颜色擦掉，好，然后呢再重新去取色，赶紧把笔尖上的颜色擦掉，重新去取色，然后再去做色块填充有个毛毛好烦再去做色块填充，这里有个毛毛。动作够快的话，就在纸巾上把水吸到纸巾上，不然的话积水效果就会非常的明显。对，你上甲片自己就能够感受得出来水多还是水少。对，正常的一个取色。好，感受到了水多的时候就吸到纸巾上。你看。感受到水有点多的时候，这个时候吸也吸不走的时候，赶紧笔尖纸巾上擦一下，好，快速的先把这块给它吸走，好，纸巾上控一下水纸巾上毛巾控一下水，然后毛巾重新去取我们刚刚稀释了的颜色调色盘上。想要深一点，旁边色粉多一点，然后快速的收个尖儿。叶子中心位置，赶紧就是说快速的把中间颜色填上，而且是有点侧推的意思，不然的话你填叶子填深色容易填不均匀。你看填叶子的时候，左边撇一下，右边框框画起来，中间侧推压笔侧推，快速的将颜色带往一个尖尖。好，再胖一点呢，再胖一点，色粉就多取一点。色粉就多取一点，换再胖一点的，快速的两笔填上中间的颜色，用毛尖勾带，好，带到尖尖这里，然后也可以什么呢？一笔成型，好，压下去，斜着推，竖着，你这个笔尖落下的方向是是这个叶子尖尖的方向尖尖的方向和它的侧边线确定的，侧推过来，好，侧推过来之后提笔回正，收个尖尖。好，这样子我动作演示的有点慢，我快一点给大家演示一下好，压笔侧推，提笔，好，收个尖，侧推加正锋收尖。这步其实是在讲控水，给你们不是讲叶子，叶子后面有详细的讲解，你们可以去后面看主要是在甲面上，如果说出现水多水少这种情况，我们该如何及时的去调整。然后多在甲片上感受每一种湿度，每一种浓度，上甲片的那个感觉先抓捕到，手感练出来了之后呢，像这种控水这些你们后面都是会很轻松的信手拈来。中间叠一个深色，
深色的话不要画太大面积，深色的花瓣只能画小面积，因为深色我们去做大色块的时候是不容易刷匀的，因为深色水少色粉干，只能够去做小色块或者是勾线条啊，做大色块是不容易刷匀的，记住。可以了，看一下控水，该擦的就擦。如果说你发现那一半儿不对劲，该擦的就擦，擦了重新画。好了，这是这节课又给大家精讲了一下我们在操作的过程当中怎么去控水啊。